年假，连年都还没有过完，政府就送大家一个食安震撼弹了。你一定知道这个消息，也就是日本福岛五县的食品，大家担心可能会有核污染的食品，恐怕入侵台湾。我们当然还是担心呐。从医学上角度来看，虽然说过了10年，因为这半衰期的物质太长了，所以还是担心会有残留量。所以说未来啦，如果我们国家已经打算开放之后，未来把关是很重要。毒物专家呼吁，进口日本福岛等5县食品把关很重要，必须做好风险评估、沟通和管理。福岛核灾的辐射物质半衰期，碘131约8天，铯134 2年，铯137是30年，铯90则是29年。后2项有风险隐忧，因为311核灾才过了10年。卫福部食药署也公布109年度输入食品风险分析，以日本官方辐射检测资料加上输台食品量来分析，认为癌症及遗传效应风险等级是可以归类为可忽略的风险。今年日本进口台湾的食品有极少数糙米、干香菇、陆油菜跟茶叶被验出有辐射残留，虽然符合标准没超标，但还是显示部分产品是有风险。进口日本福岛食品从禁止特定地区进口改为禁止特定产品进口，包括陆油菜这种日本产的山野菜会被拿来做炸天妇罗，另外菇类以及野生鸟兽肉，像是鹿、熊、猪或乌鸦等。大概它的风险是自然风险或者遗传风险是1000万分之一。每个人对于游离辐射他担心其实是有很多的不同的想法，所以在叫风险感知上面其实还是有很大的歧义。叶冠老师，你有4个小孩，那现在政府说3配套啦，还有这个3原则，你能够安心吗？其实我的家庭现在整个房屋里面是没有日本的任何饮食的产品。大概在3、4年前，我已经告诉我的小孩子什么叫做日本字，只要你看到这个，都一律不吃。所以你原本就担心，更何况现在。对 ，OK， 素琴突然之间就宣布，真的大家吓一大跳。真的，大家都没有想到，过了1个年才第2天开工，结果政府送我们的大红包居然是福食。那这个福食呢，现在他们告诉我们说他们会用叫做3配套跟3原则。可是我觉得第一个民众不能接受的是，明明我们在2018年我们做了公投，公投里面有高达超过700万的民意告诉我们，我们希望能够维持原来的状况，也就是全面禁止这个5县的食品进口。就是第一件事就是，当政府呢，他希望就是说他要开放的时候，他甚至不需要先跟民众沟通，就是这700万的民意被当作是个空气。那第2件事情就是说，那政府觉得我做了这个3原则跟3配套，它真的可以保证安全吗？这一件事情，他就说，我会全面检验。但是全面检验到底检验什么项目，我们不知道。我们先来看一下，在2020年7月的时候，在福岛这个饭馆村的地方有一个那个农夫，他们就开始，他其实不是一般的农夫，他当时呢，他主要是一个退休人员，他曾经参与设计的这个，包括我们这个发生3.1大地震发生这个辐射泄漏这个发电厂的相关的机组的设计，所以他对于这件事情，他其实一直有一种内疚，所以他也持续在做相关的研究。那他做了什么研究呢？他做了一个有用当地的土壤，还有当地的腐殖土，就是我们有时候那个落叶下来的腐殖土会当做肥料，对，以及相关的一般土去做种植的试验。他种什么呢？他种马铃薯。就是他发现，当他用这个高污染的这些腐殖土去种出来的马铃薯，它呢得出来的放射的倍是他们福岛当时后来规定的食品标准的17倍。哇！它的辐射的污染的超标是标准值的17倍，它只是用了这个腐殖土。所以原本大家觉得已经过10年，好像可以安心，不是哦，因为新做的研究，对，就是他在2020年7月才做的，才发现说确实用这样的土种出来，然后即使它混了一般土壤，让它降低之后呢，还是会得到有污染的这个马铃薯。所以这件事情告诉我们说，如果它的土壤或它种植的这些肥料啊，这些堆肥是有污染的，确实这个农作户是有风险的。可政府告诉我们说没有关系，因为我们现在第一个，我们呢会禁止特定产品进口，可是你要禁止哪些产品？你怎么知道哪些类的产品是不安全的？第二个，他说我们要逐批检验，可是我问的是你要检验的是什么项目？因为比如说，当他们日本当地呢，为了要针对这些污染的土地做一些可以种植的方法，于是他比如说他有一些方法，他用比较高的钾肥。
因为他说钾肥的话，希望它可以避免它根部吸收的这些放射物质。对。可是就有人说，那这个钾肥用过量的时候呢，农作物收成里面它的里面的电解质会跟以前不一样。他很担心说这些东西会对人造成什么样的影响，因为曾经传出说吃这种高钾肥牧草的这些牛只啊，它们死亡率比较高。所以未来我们到底要检验什么？因为我们以为我们只要检验特定的放射线的物质，可是我说不定它连这个种植的方法改变，它里面这些我要重验吗？不知道。所以我觉得说，第一，你不知道什么东西不能进口，就是说你说特定产品不进口这件事情，我们不知道你是怎么做出来。第二件事情，竹坯100%检验，到底检验什么是100%什么项目，我们不知道。所以对我而言，就像燕宽老师而言，他家里如果有一些高风险的啊，这些小孩子啊或什么，他们还是不放心。而且如果就这个新闻数据来看，在2019年6月之前哦，那么在这些地区，日本发生这个癌症的小朋友多达了273个人，而且其中有80个人已经开刀了。好，那姑且不论说2018年的这个公投，大家可能觉得政府可能觉得是救民意。那我们来看，在去年底，当时呢做的这个民调，如果2022年开放福食，你同不同意？同意的其实有3%，但不同意的还是高达7%。而目前政府的说法，食药署的说法是说，他们呢研究下来，癌症风险等级非常低，归类为可忽略风险。对，这样的一个判读，事实上是有问题的，就是他把这个风险把它平均除以这些人，但各位要知道，喜欢吃日本食物的，并不是大家都一样喜欢，所以每个人摄取的是会不一样，然后它有一个累积性。那另外就是事实上，在政府过去包括2018、2019。等等所做的这些检验里面，它并非没有残留，那只是说这个量或许没有超过政府所定的这个标准值。那但是呢，它在某一些食品里面包括说像茶类水产品这些还是有发现有残留。另外更早之前有印到我们所担心的牛奶里面是有这个辐射线。那这是什么意思呢？刚刚素卿提到，政府不是所有的项目都有验，这全世界都是这样。我们所最担心的，而且对小朋友影响很大的，就是酯酒石。酯酒石它是这个半衰期非常的长，28.8年甚至于30年以上。你吃下去，你从一个5岁吃下去，你到60岁，你都还有残留。而它不是水溶性的，不是说你吃进去它会排出去，所以就一直累积在体内所以它还会累积在主要就是在骨骼。那么主要担心的就是说，你从这个比如说乳制品吃进去，而停留在骨骼里面，它对你的放射线是直接就在你的身体里面。那长期的这样子的一个影响，它会增加白血病的这个风险。所以政府现在说要逐批检验，它也是没有去验酯酒石的，所以这就是一个很大的漏洞。而且你为什么要去做这样的事情？你又不是真的已经谈好了要交换什么，结果我们要花这么大的成本跟经费，还有食安的人力去做这一件额外的事情，而我们什么也不知道能不能换得到。我觉得这一种可以说是丧权辱民的行为，是完全违反科学，完全违反治理的伦理的。好，那朱医师，大家最关心的就是，现在看起来挡不住了，政府宣布了就是会来。那不管是家长或者是家里头，我们有很多的长辈等等，到底吃进去之后对我们的身体影响是什么？对，其实大家对辅食就为什么一直这么排斥？就我现在已经叫它辅食了哈，其实还是核食。当然，一定就是一些致癌，特别是像刚刚讲的血液肿瘤的癌症之外，其实另外还有一个就是甲状腺的癌症，因为甲状腺它的暴露是非常低，就很容易致癌。那刚刚讲了，像我们现在本来是整个地区别把它管制，那这样的话它就不会进来。那现在改成产品别，但是问题是这个产品别有没有很清楚的标示，说是哪一些产品、哪一类的产品，或者它的辐射量是多少？包括其实从在20-30年前车诺比事件的，就是一个很严重的一个这个核污染的情况之下，那马上就一些血液肿瘤的癌症就出来了，甲状腺的癌症就出来。当然那边暴露是比较高，你现在说辅食的剂量比较低，但是到底低到多少？我觉得一定要告诉民众，要不然像刚才讲的，有一些可能
半衰期比较长，或者有一些是从小就吃的。对，像特别是日本的糖，你看我们有人爱吃日本的，从糖果一直到饼干，一直到和牛，一直到海产水产品，全部都吃。他家里面全部都是日本的产品。那你说这种的剂量会不会造成一些比较可怕或是担心的健康遗害？特别是我们的从小的小朋友，那就可能就爱吃这个日本的，你看那个饼干啊、坚果啦、这个等等干果之类。所以我觉得政府是要保护人民的，不是要保护他国的产品。我觉得这个是一定要特别清楚。那政府说，不管你要怎么做，那你有没有配套措施？刚刚虽然讲了有一些配套，但是我们从来牛或者来猪的这个事件就可以知道，它虽然讲有配套，但是能不能落实？那譬如说，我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像香烟跟酒。你看，你一定在上面标示的很清楚，它尼古丁含量是多少，焦油是多少，酒精含量是多少。那民众会不会有人继续抽烟？当然还是会有啊，你进不了全部。但是这个不一样，这个我觉得你要让他进来，你就要标示的非常清楚，哪一些有怎么样。那民众要不要选择？我觉得他还是有人可能听完了之后他就不选日本食物也是可以的。对，那他这个一定要，我觉得对民众，要不然我们缴那么多税。就是要对民众的安全来做保护，这样。没有想到开春呢，大家就面临了2个可能的健康威胁，一个就是所谓的福食开放，另一个就是可能已经在我们身边的 Omicron。春节年假结束，但 Omicron 病毒可没跟着结束。其中4大症状中，咳嗽超过喉咙症状位居首位，占了1半以上。喉咙症状则有49%，还有发烧及流鼻水或是鼻塞为主要症状。本土我们从1月1号以来，那这个年龄层的分布这个最近1周是这个0到9岁的个案数有比较多一点，那绝大部分都还是在20到40多岁这个年龄层。那女性稍微比男性多一点。本土 Omicron 病例中有38%属于无症状，61.8%属于轻症，中重度以上则有1位。虽然染疫多属轻症，但可不能掉以轻心。就有专家表示，年后将有机会爆发大规模的社区感染。毕竟过年期间的 PCR 检查送验是过年前的1/3，年后才是考验的开始。医师也指出，要在恢复医疗人力及筛检量之后，才有可能把阳性率整个呈现出来。台大儿童医院院长黄立明也表示 ，Omicron 在社区蔓延就像是冰山一样，疫情要马上收敛平息，恐怕不太乐观，甚至要持续3-4个月以上，得要提高全民防疫意识，才能有助疫情控制。哇，可能还要观察3-4个月啊！其实光是2月份好多假。对。民众刚过完了台湾每年的人类大迁徙，就是南北交流，就是春节连假之外，对，大家发现说接下来有元宵灯会，对，元宵灯会之后呢，还有228连假，所以在这短短的1个多月当中，其实我们有很多的机会，大家可能会去群聚，然后甚至人群会人群交流，那这造成什么样的危机？第一个，我觉得大家不要忘记，其实台湾在之前最高峰时间至少有10条不明传染链哦，是10个就好，对，就是这10个不明传染链，是不是我们所有人都抓到？我们不知道。第二件事情在高雄，我们甚至有另外我们戏称为 Omicron 的妹妹也来了，另外一个变种株也出现了。第三件事情，我们一直认为说 Omicron 其实还好，它好像没有重症，可是中重症也出现了。就是之前我们看到有一个妇人，她当然是因为没有打疫苗，可是也有多重的这些慢性病，可是看到她也发展出肺炎的情况。所以第一个，当社区的不明传染链之前曾高达10条；第二，当人民有这么多大量的群聚的机会。第三个，春节期间因为检疫的人力，包括我们筛检的人力变低，所以才会有人说，在2月7号到2月15，甚至未来的可能2周、1个月之内，有机会它疫情会呈现一个比较大幅的成长。所以真的是不能够掉以轻心而且它这些症状看起来很不明显。所谓症状的4大天王，在这段时间呢，台湾还发现说它排序有改变了。对，大家可以看到，我们这个4大天王症状跟我们的流感的或者感冒的症状非常类似，就是咳嗽啦、喉咙痛啦、发烧啦，或者流鼻水啊，或者是鼻塞等等。我问一下大家，如果发生这个4个症状，你会想到 COVID 呢，还是想到感冒了，还是想到流感？所以我一直要跟那个民众特别强调，像特别是有人说
喉咙痛，可是你可以看喉咙痛的症状现在也慢慢降了一半了。好，那有一半的是咳嗽。你看，那我们咳嗽平常咳个2下，你也觉得没事了。没错。所以如果有这些症状，其实民众还是要特别小心。但有症状再加上一些自己的在家的快筛，其实这一定要有一些配套措施，这个才是对我们预防这个传播速度很快的这 Omicron 有一些防堵的效果。那但是不管怎么样，真的很难用这些症状你来做确诊 Omicron， 这个是免不了的。而且在国外还有一些比较特殊的症状，像打嗝，不只是后遗症而已哦，打嗝。那有人一开始被诊断为胃食道逆流，也就是说其实各种都有可能。那当然有一些人，尤其小朋友是味嗅觉的丧失，所以变成真的都要非常小心。彦宽老师，那我们现在可以利用哪一些功法，让我们的身体保护罩更好？今天一定要教一个非常重要的强阳法，这个是古代留下来的功法，就是要增强，如果在感冒伤风的时候，可以增强体内的这些系统，让它能够把病毒排出去。马上跟着老师做，身体向前弯，转向我们的右边，从左手开始做一个颤掌，然后把人站起来，向后方转的时候手落下来，接着换我的右手。做一个颤掌向上，到了后方手就停下来，慢慢的落下。这个功法的动作就是要疏通我们的膀胱经。膀胱经是整个五脏六腑我们的器官的排毒功能，就是膀胱经。另外一个就是胆经。当我的手抬起来的同时，这个时候胆经的气就开始通了。到了后方落下来，要让这个气充满我们的全身。这个胆经非常非常的重要哦，就好像这个汽车有引擎，有这个排挡，有冷气。那最重要的油也加满了，那最需要什么？就是要加油。好，把这个油加起来。那怎么样做到呢？就是这个时候颤掌起来。那你要做几次呢？只需要做7回合。那做完之后，很多人会有一个感受，就是身体会发臭，也就是发臭啊。对，这个整个旁边都会闻到很臭的这个臭味。不流汗，排气，就是身体皮肤就会有臭味出来，是哦，所以它就增强我们的微循环，把这些垃圾倒掉。所以该注意的注意，但是一定要练功。好，所以每天做7次哦，至少帮自己跟家人防护一下。广告之后来看小孩呢，那么如果染疫的话，刚刚也提到了，在这一次的 Omicron 0到9岁，其实染疫的比例是相当高的。小朋友染疫的话，恐怕会提前失智。等一下2招帮你保护你们全家人。除了过年、元宵节、228连假之外，其实还有一个很大的群聚，就是学校里头开学了，而且孩子们12岁以下是都没有打疫苗的。没错，因为我们现在的疫苗政策是涵盖不到12岁以下的，所以其实这一次的 Omicron 也在不管是在国内国外都有一个特色，就是儿童青少年都开始得的，而且得的还不少。然后我们现在虽然得的说是轻症，但是不晓得对他日后的一些后遗症会不会有一些影响。其实这才是我们要值得观察。而且很重要哦，你看像台大的这个儿童医院院长黄立明就说，小朋友容易受到感染哦，那他的建议是恐怕不打是不行的哦，因为会引发神经学方面的长期后遗症。那么联合医院的吴医师呢，他提到了这听起来好恐怖哦，幼儿感染造成多系统发炎症候群，死亡率大约是1到2。那爸妈要采取一些策略，这到底怎么做？这2个东西到底是什么？好。我想这个是一个大家听了觉得很可怕的一件事，什么多系统发炎的，其实叫做 multi-system inflammatory 的 syndrome， 包括一个 children， 那表示说它的发炎到处都可以，可能皮肤啦、关节啦，甚至咽喉啦，甚至我们会不会造成像类似川崎氏症的之后一些这个咽喉炎之后以后造成心脏的一些的后遗症，然后最近还有像刚刚讲的，还会不会造成一些神经系统上面的这个合并症？其实这个是我们最担心的，因为小孩子第一个没打疫苗，所以他的基本上这次传播比较快的时候，他被感染的机会就比较大。所以你可以看这次感染的族群都是15岁、25岁，甚至你可以看我们小于9岁的10岁以下也都有60个，这是跟以往不一样。那第二个就是因为他感染了之后，因为他还要活很长
长一段的时间，没错，它的合并症会不会出现？然后这是我们比较担心的。像这个 MIS-C 的时候，它就表示说，全身因为细胞激素的一个风暴造成了多发性的感染，那多发性的发炎，对，那所以他就说采取一个这个我们说这个减负策略。那其实这个就像什么？什么意思啊？我们小时候都养了一个蚕宝宝，对不对？对，那个蚕宝宝你在还没有破茧之前，你看你把它包得很完整、很密实，所以你表示你照顾的人要打疫苗不能感染，你爸妈要打疫苗不能感染，你祖父不能感染，你同学不能感染，你老师不能感染，你所有接触的环境、人事、地物都要被保护得很好。那这个是很难做的。那所以我们也只能就是说，好，那我们以前说那个老人家打疫苗是先保护好自己，后来青壮年那个儿子打疫苗是为了老人家，现在我们现在反过来了，老人家跟青壮年要爸妈要打疫苗，就为了这个小朋友，让他们能够像一个这个蛹一样的这样把它包覆得很好，但让他尽量少接触暴露。那一直等到这一次的感染过，这样就是爸妈、阿公、阿嬷，自己打足了疫苗，包括第3剂的加强针，透过你们这样子的保护来保护小朋友哦。因为其实从1月1号到2月4号，这是指挥中心的数字哦，本土的感染222人，那其中0到9岁还没有算到0到11岁，0到9岁就60个人。你看哦，3到4个人当中就有一个是小朋友，比例这么的高。那如果来看各个年龄层打疫苗的情况来看好了，我们看2个年龄段，第一个30到64岁这个年龄段，我们把它当作像父母亲，可能这个也有到祖父母。好，先看父母亲的这个年龄段，完成第3剂接种15%，然后25%，那阿公阿嬷呢？尤其我们比较担心的高龄，因为高龄还要保护自己，也都不到40%，所以这真的是需要好好加强啊。对啊，其实啊，大家常常打一些如意算盘，结果就打相反了。事实上，国外发现的是相反，就是说，大家想想看，小朋友要怎么包得住？他去幼稚园托儿所，去上小学，他旁边的人偷偷没打疫苗啊。所以呢，这个所谓的群体免疫了，结果就是相反，小朋友被其他小朋友感染。带回来呢，就影响了家长跟这个长辈哈，而且这一波 Omicron 在小朋友的表现非常特别，包括在南非最早发生的国家，他发现在这个我们年龄层的最底端，这些小朋友啊，这个检验阳性的住院率是比过去要增加很多，而且比这个青壮年要高。那另外呢，就是说在美国，在英国，他都看到小朋友单日住院数呢，都冲到比 Delta 的高峰还要高到3倍以上。好，所以事实上，小朋友真的是首当其冲。那小朋友刚刚也讲到，除了会产生多重器官系统发炎的这样的一个致死率高的一个疾病以外，这一次还发现小朋友呢，其实也会有一些嗅味觉异常，也会有脑雾。还有呢，已经发现呢，比过去更高的脑炎 encephalitis， 脑炎小朋友出现了，然后呢，抽搐啊，这个眼球震颤啊等等的神经系统症状，在急性期就已经有了。那这些在未来，包括在急性期造成它有可能致死率高，在未来的后遗症，乃至于美国的这个疾病管制署在1月初还发表了一个研究，18岁以下的这个青少年小朋友感染之后，糖尿病的风险上升了2.6倍，这些都告诉我们，急性期跟在未来它的这个发炎反应以及所造成的后遗症是不容轻忽，而且小朋友一点都没有说好像他就不会有问题我们就不用管他，大人就自己保护自己就好。其实不行，这个会有连带关系，而且小朋友本身也是会受伤害的。还有这个脑部的问题影响很大除了脑雾、记忆力的问题之外，甚至他会提前失智。我们大人都怕失智了，如果小朋友他还在学习，这还得了？大家也不要以为说好像真的没有症状因为其实包括了像是黄少祺，还有一个网红，他们是在国外，孩子得了，孩子还打了疫苗因为国外可以打。他说发烧，然后甚至呢全身痛到有点像满清10大酷刑。是，其实他们的状态呢，很像现在我们在国外或者以后，如果我们没有好好防护，我们会看到的状况。就比如说以黄少祺来讲，他其实是2个小孩去美国念书，所以他的太太也就去陪伴。对，那陪伴结果呢，当然一旦小孩感染，就全家都感染，3个人都感染。那第一个事情，他说发高烧，他说那个时候高烧到40度。对啊，你看高烧到40度。然后第二个事情，他说其实因为美国现在的状态就是，除非你很严重，不然都是在家自我照护嘛。然后有时候症状是像一般感
感冒，可能有些感冒症状像或者有些呕吐不舒服，可是他说真的严重起来，他说那个头非常的痛，而且痛到甚至全身都没有力气。那另外一个我们网红也一样，他们是包括3个家庭啊，全部就是朋友之间啊，他传播力非常好了。之前有时候根本没出门，朋友来一趟就都中了嘛，所以他们3个家庭都中。那中呢，他的小朋友是还好，他说小朋友其实在这一波里面，小朋友有些会变重很严重，可是有一些多数他是没有什么症状，一下就好。他说小朋友在半天就好了，问题是他就会变成一个活动感染源呐。那于是他小朋友好了，那大人很严重。他说他那个时候痛到像满清10大酷刑，他说他连续高烧，然后头痛了5天，然后全身酸痛，一度都以为自己要死掉了。对，他说头剧痛啊，抽痛到晕呢。所以小朋友感染，其实刚才第一个署长讲到一件事情，我们担心他有多发性炎症，担心他脑炎。第二件事情，他如果没有重症，因为他的人数太多都没有打疫苗，所以他可能变成这个活动可以带着病毒走的。第三，你会发现在台湾现在面临的状况是什么？他们不可能让他一个人在家，他们要住院还要有人陪他，等于说，然后一陪就不小心那个人也感染了，所以他。越来，如果这个情况我们没有控制好，你要知道，台湾呢，因为这几年少子化，然后那个儿科相关的病房真的没有那么多，到时候会另外一个状况出现，就是他们要去住哪里哦。好，那叶宽老师，因为孩子现在在台湾12岁以下是没得打疫苗的，这个时候家长可以怎么样帮孩子调养的好一点啊？我刚才听素卿姐讲，好像就是正邪大战哦。其实我们人体就是一个正邪大战，那我们要增强自己的正气。那我们一旦如果从古书里面讲，一旦感冒了，第一个邪气会躲在哪里？它会躲在我们的横膈膜。从西医的角度，横膈膜它没有什么特别大的作用，但是从气血的角度，邪气最容易顶在这个地方。所以我们刚才不是说，会有打嗝的现象，胃食道逆流，其实就是邪气在这里。那我们要来帮它把它排出去。那我这边准备了一个，就是我们的背部，脊椎在正中央。两旁是我们的膀胱经，那膀胱经最重要就是要把邪气推出去。那如果是小朋友我们想不要等，不是说等到了感染了我来做，就是你现在就可以增强他的正气，然后把邪气排出去。那你只要让小朋友趴在这个床上，趴在床上，然后呢，2只手一定要打开来哦，腋下这个地方要打开来。好，那你在推的时候可以用精油。那我个人会用那个老姜母的精油，不要用薄荷的哦，因为薄荷会有凉的感觉，太凉，精油会有热。然后你把它放在自己的这个手掌。那家长如果是妈妈，记得要把手搓热，因为女人过了40很容易手脚冰冷哈，所以要把手我们要给她的是热气，搓热之后用油把它搓在手里搓热，对，就从臀部这个地方。一路的把它往上推，所以是推从这里红色这2条，是不是？对，一定要先从左边哦，先推左边。我还画错线了，先推左边，再推右边。OK， 推左边，再推右边。那你在推的时候就从这个腰部这个地方一路的向上推，中途不要停，不要停。那特别是在胃的后方这个地方要加一点点力道。那要推到整个背开始发红，那有时候小孩子就发热汗，那有的小孩子推到一半痰就出来了，我们认为那个脏的东西、不好的气就出来。好，做的人一定要特别注意保护自己哦。你在推之前一定要吸一口气，推的同时，不然那个邪气是会上升的哦。好，你在做的人也要保护自己，把它向上推。那推完之后还有一个重点。去户外把手甩一甩，那在甩的时候，我个人因为我有4个小朋友，还好这里有保护。我有4个小朋友，每次帮他推完，我的手是冰的，那我就会去户外把手这样甩一甩，甩的时候都感觉会有冰划过我的手。好，所以我回去也要赶快，孩子洗完澡，大家就可以帮忙推了。那饮食方面呢，我们请雷神告诉大家。孩子呢免疫力更好，这个时候可以帮孩子弄什么样的料理呢？其实我们今天要做这一道是黑蒜海鱼起司滑溜蛋。好了，名字很长哦。对，好，那其实这一道菜呢，跟我们那个有一点像松露炒蛋的用意是一样的，但是我今天是要用黑色的蒜头呢来去做这一道菜。那首先呢，一样我在这锅子里面呢会加一点印加果油下去。印加果油因为以前我们都会用那种橄榄油啊、苦茶油啊，那其实印加果油也很营养，所以我现在都会用印加果油会比较多了。那第二个呢，就是我们会把这一个干香菇
放到锅子里面呢，冷锅冷油的方式呢，稍微去把它做一个炒香的一个动作。菌菇类有多糖体，对免疫有帮助。对。那接下来我们要放的是这个黑蒜头。黑蒜头一样要把它放进去呢，在锅子里面去给它做一个停留一下哈。黑蒜头如果买不到或者想自己做的话，我们健康2.0教过2次哦，也是我们雷师傅教的，大家可以去找影片来看。对，好，那我们现在在锅子里面让它停留一下之后呢，整个那种香味呢就出来之后，我们接下来要放的是海鲷鱼啊。OK。这海鲷鱼呢，我们就是连皮呢都带着在里面一样把它放进去。很多孩子不喜欢吃鱼，然后刚好把它切小丁，对，这个又没有刺。是，好，把它放进去之后呢，我现在呢，首先要放的是这个香料了，这香料就是那个姜黄，咖喱粉。咖喱粉，咖喱粉呢，小朋友也比较喜欢把它放进去呢，有一点像在炒咖喱那种感觉然后在锅子里面呢去给它做翻炒。所以不能用咖喱块嘛，咖喱块就整个咯咯了。对，整个咯咯就不好。我们用咖喱粉去给它炒香，让整个香味呢都完全出来。所以我还看到了像新香料的功能哦，也在里头，然后包括蛋白质啦、多糖体等等。叶冠老师，像你4个小孩嘛，而且你自己练气功非常重视健康，然后大家看一下，叶冠老师其实现在是站着的哦，为什么？因为他有在做料理。因为我发现健康2.0的食谱很适合快速就可以煮好一道菜，而且色香味俱全。对，所以你每次都会很认真站起来看。好，那你平常像现在防疫期间，你怎么帮孩子准备料理？其实从那个疫情开始已经2年多了我大概每1个月会买2斤的蒜头，这是最大的一个不同。吃生蒜啊，或者是菜里面都会加蒜头。可是很辣哎。稍微处理一下是不会的。你怎么处理？比如说像蒜泥白肉啊。你只要醋一加进去，那个味道跟辣味就少很多。然后像刚才讲的黑蒜头，对，基本上就没有那个辣味，因为古书里面蒜头就是杀菌的，效果非常好。OK， 所以你是增加蒜头，或者像我们今天用的黑蒜就对了。对。好，那我们现在呢，在这个锅子里面呢，我们把它放一点那个番茄进去之后呢，首先我们放一点高汤，然后高汤把它放进去高汤放进去之后呢。整个那种高汤让它完全有煮滚起来那种感觉之后呢，把我们的所有的食材稍微一样呢，让它在里面呢稍微滚烫一下。滚了之后呢，接下来我们这个要准备的是大量的cheese。这cheese我们把它放进去，放进去之后呢就要迅速了这时候动作就要快了我们现在把蛋呢把它打进去，那滑溜感呢要出来。小朋友最喜欢吃这种滑滑的感觉。对，好，一样了。我们稍微呢在锅子里面呢去给它做一个绕圈圈，这时候动作就开始要加速。哇，所以每一口里面是有cheese又有蛋就对了。对，然后很营养哎。对，让它整个滑溜感，然后趁着这一个呢就是还没有凝固的状态呢，把葱呢大量葱呢放进去，放进去在锅子里面呢一样关起火源之后呢，利用锅子的余温呢。去把它做一个翻炒的动作，这样就完成了。哇，太棒了！大家在家里头一定要做看。这道黑蒜海鱼起司滑溜蛋，将营养的海鲷鱼和黑蒜头加入开胃鲜香的咖喱一同拌炒，再搭配香浓顺口的滑蛋，丰盛又美味，帮你健康提升免疫力哦。广告之后来看，陈时中在年后说呢，边境又要再开放了，从原本的7+714天要缩短为10天，脚步会不会太快？台湾准备好要与病毒共存了吗？有这样的条件吗？马上回来。觉得边境要控管好啊，就我刚开春陈时中就说14天的边境控管7+7，要缩短为10天了，恐怕3月份就会开始。但是如果从美国的数字来看，其实 Omicron 没有比较轻松它的死亡人数已经超越了 Delta 的这个变异株了，而且每天死亡人数是2400人，大概跟911恐怖攻击的死亡数是一样的。是的，因为渐渐的，大家的心情好像都倾向觉得 Omicron 是一个比较弱的病毒，所以渐渐的觉得跟它共存好像也没什么不好。可是是不是每个国家的状况都一样，每个国家的本钱都一样？我觉得值得再细究。比如说以美国这个状况来讲，美国也跟欧洲的国家一样，想说我们让它共存好了。可是之后发现，第一个除了它的感染人数激烈快速增加之外，他发现奇怪了，他的住院跟死亡人数，本来觉得死亡人数应该没有高，后来发现它其实是一个落后指标。当你往后一拉，发现它的死亡人数甚至比 Delta 还高，而且如果继续这样下去，他们认为到了今年夏天，美国整体因为这个 COVID-19 死亡人数恐怕会破100万。另外一个值得大家借鉴，可能是状况跟台湾比较类似的澳洲。澳洲之前跟台湾一样，一直坚持要清零，每次只要出现确诊，他们就 lock down 就锁城。可是呢，反正一锁
再锁，锁到他们民众也都很烦了，所以他们这次总理就是反其道而行。Omicron 来了是不是？没有关系，我们这一次降级哦，它不是升级，反而降级。所以当他们去年11月 Omicron 出现在他们本土案例之后呢？因为降级，因为他们决定共存，所以短短的42天，他们单日新增确诊突破17.5万例。17.5万例是什么意思？他们的人口是2500万人左右，跟台湾差不多。台湾有办法忍受一天出现17.5万例吗？我想我们应该很难以忍受。这个是100倍，就是等于说，当他放宽之后，他的确诊人数暴增了100倍，死亡人数也创到新高，一天来到88人。所以他们就说，他们这一波确诊的都是年轻人比较多，没有错，因为活动力高的年轻人，他们到处跑，那他们确诊之后，他们可能没事，因为就说Omicron真的很弱，可问题来了，死的都是老年人。所以当台湾你可以看到，我们75岁的老年人打的真的不够多，这些人未来如果共存，他们是不是能共存的那一群人要画一个问号。所以呢，你可以看，大家真的都会觉得说，好像我们渐渐呢，在之前呢，民进党他们做了一个调查，就发现接受与病毒共存的人越来越多了，有57%觉得可以共存，支持要清零呢变成少数，只有34%。因为可能大家都想说，它好像比较轻，可事实上在这一波Omicron之后，有一些意料外的这个并发症，可能我们都还没有看到。比如说之前就有人发现说，有一个印度男生说，我怎么感染之后，我的鸡鸡变短了？他说他短了，对，整个阴茎缩水了3.8公分。当然，他还是说还是比正常的尺寸要长，这是他自己说没有。但是事实上不止他哦，因为他们之前有研究发现，确实呢，好像有一些因为血管的影响，因为它会攻击血管，血管造成供应血管这个部分。他说有5%左右一个研究说，5%的人会出现这种阴茎或蛋萎缩的血管损伤的关系，然后让生殖能力。对，然后甚至生殖器都产生变化，有缩小或萎缩之外，它连勃起障碍的比例都有到15%。所以不要以为我们已经掌握了所有它的问题，事实上说不定有一些问题我们还没看见。好，大家想要与病毒共存，这个是想要回归正常生活，可以理解那种心情。可是，我听到陈时中讲说14天啊，可能2月中、3月要变成10天呐。那朱医师，你会不会觉得太快，还是你怎么看？对，因为我们才刚过完年。那元宵都还没过，228的这个连续假期都还没过，其实大家一直都还是在担心这一阶段的这个传染的这个人潮带来的一些传染，所以这么快就宣布，我想可能是因为这个最高当局啊要共存，所以我一直在扶持它是什么有3原则3配套。对，其实我一直觉得我们清零是我们的目标跟理想，但是事实上现在应该都是指向是共存，但那有共存有没有一些共存的配套？就譬如说像有没有达到70% 的，或者是阶段性的那个共存，不是一次就你把高雄或是桃园这次比较疫情比较严重的2个区，或者是我们新北、台北，那就直接共存了吗？还是其他的地方可以先开放式的比较大一点共存，然后等疫苗打得够多了，那大家还不要忘了，我们这次的小朋友跟青少年打疫苗的都还是比较少，会不会再反扑过来？虽然我们刚才讲的那个死亡的，在国外看起来死亡的都是老人家，但是我们老人家也都还没打到70%的疫苗，所以你看一个老一个少，其实是很容易再反扑吞噬回来的。所以我觉得现在讲共存，好像还没有太完全的准备，应该有一些配套措施哦，比如说扶持都有3配套，我们有共存3配套，对不对？多少人打了疫苗，阶段性的这个怎么样，等等。那这样子的时候，大家可能比较容易接受这个配套。而且如果从每天下午2点钟，不是都会公布本土跟境外嘛？你去看哦，境外的人数还是比本土多很多。那这个时候再放宽，真的是大家要陪人看眼泪，因为呢，其实染疫之后，我觉得这个研究蛮可怕，是身体机能会老化。对事实上啊，大家说要与病毒共存，那欧美就发现死亡，刚刚大家讲长辈为多，那么长期的后遗症，那么影响最大的恐怕是青壮年跟小朋友，所以他真的会跟你共存哦。但是那种共存是我们不想要的共存，就是长期后遗症。对，长期后遗症。事实上，刚刚包括这个脑部失智的这个问题啊，在英国他们做了智力测验，然后发现真的是感染过的人，你的智力就是会降低哈。那么这一张呢是给大家看的，就是说你细胞的损坏、伤害。那么伤害到呢，你去测量基因的年龄，横轴是你实际的年龄。纵轴是你基因的年龄，是左边是没有感染的人，右边是有感染的人，那就发现啊，
感染以后，你的基因年龄呢会老化很多。来，我们从这边来看，你看 A 的话是没有感染，它的基因年龄在大概19左右，就不到20。哎，它马上跳到30几，快要接近40了。对，所以就用这一些参与研究的人来画出来，大家就会看到说，它的基因年龄呢会老化。那么在有受感染的人，各位可以看到啊，到60岁哦，那么而且两者去相减，就是说你因为感染而额外的老化，60岁可能比人家更老化6岁，40岁的人比人家更老化10岁，哇，20岁的人老化13.6岁，像是这种第一型糖尿病等等，还有这个认知能力的这个损伤，大家想想看，这么多人的感染。那在未来，哪怕说只是其中的一小部分留下这样的一个后遗症，都会对社会造成不堪的这个伤害。还有，大家不要忘记，在英国、美国，人家已经呢连自然感染都已经得过了，疫苗接种率又那么高，我们大多数的人是没有感染过的。还有呢，有的人说，哎，人家政府有准备那个药物呢，好像还蛮有效。很抱歉，药物要及早发现、及早使用。所以你有一个瓶颈叫做什么？检验。与病毒共存的国家，它的检验是非常的普及的。人家英国让你每个家户都可以免费拿到试剂，1个礼拜给你筛2次，小朋友每天要筛。在美国有一些社区，它是全家一起筛，然后每天这样筛。请问台湾的试剂在哪里 ？OK， 所以。与病毒共存之前要想清楚，咱敢会抗击政府你敢会抗击？好，我们身体不行，政府的钱也没有。从年龄来看，确实哦，你看年龄越低，这个影响层面非常的大。广告之后，我们从饮食，哎，有一种这个植物呢，其实常常在防新冠的时候被提到，我们把它加到料理当中。马上回来。其实包括了中研院的研究啦，或者是像清冠1号，以及后来告诉大家，哎，如果有一些疫情出来，要保护自己，常提到对薄荷跟紫苏啊。那你今天要做的是？我今天要做的是干烧鸡佐薄荷香菇露。所以我今天用薄荷是红谷的薄荷安菇的红谷薄荷呢是很适合呢在我们料理上，因为它味道呢会比较强烈一点，是跟那种绿谷的是不一样的就是看它的梗就对了。看它的梗，对。好，那首先呢一样呢，我们在锅子里面呢，我先把它下一点橄榄油在里面那接下来呢，我这土鸡腿肉呢，我们一定要把它的水分给吸干。那我已经有撒一点盐巴上去了，那接下来我们撒一点胡椒一样在肉的这一侧呢。再给它撒一下有点那种轻腌制的那种感觉那把它撒好之后呢，可以看到我们下面这一张的那个厨房纸巾都把整个水分给吸干，等下煎出来呢，干烧感会比较够，所以我们现在就把鸡肉呢依序的给它慢慢的给它放进去。那如果大家在家里，是不是要上面一张纸巾，下面一张纸巾来吸啊？刚才我是确实是这样子，对，那因为给我们观众看比较清楚，我就把它拿起来了。对。好，一样的放到锅子里面呢，然后在锅子里面呢去给它做一个煎熟的动作。好，我也要问彦宽老师哦，因为你们练气功很重视，就是好的东西进来，坏的东西一定要像垃圾要清出去。所以在这个时候，大家可以做什么样的动作？好，刚才是教了强阳法的上半部，就是要通我们的膀胱经，强化我们的胆经。可是这个胆经跟我们的膀胱经一路连接到我们的脚所以呢，脚的部分你也是要练习的那如果你站不稳的这个观众朋友，你就可以按扶在椅子或旁边有一个桌子这样子那怎么做呢？把你的左手拿起来，为什么？因为我们的腋下淋巴这里是很多气在循环，所以手抬起来之后，把我的脚往前踢左手左脚就对了。踢，这个时候你的手就会有麻麻的感觉，这个时候气就上来，所以脚尖踢，收回来，后脚跟蹬，所以你会看到不一样踢在蹬踢是通胆经，蹬是通膀胱经，然后手就落下来，脚一定要跺地一下，因为刚刚我们讲的是正邪大战，所以我要增强我们的这个正气。那刚才这个邱教授也有讲，你有没有那个资本？正邪大战你要跟它共存，那你要有那个能量，要有那个资本。那怎么资本呢？把你的手拿起来，所以你手还是要扶着，先踢，再蹬，
跺地站起来，然后再换另外一边抬起来踢，再蹬，跺地站起来，这样左右称为1回合，你只需要做7回合就可以。对，好。踢的时候呢是脚的力气，蹬的时候是脚底脚掌的，就是最后面那个地方脚跟的力气蹬出去。你就记得脚尖叫做踢，后脚跟叫做蹬，好，就会有很好的效果。好，身体会发热，不会冷。很简单，现在大家看健康2.0，看我们雷神在做菜，就可以赶快来踢，还有蹬啦。边做菜边踢这样子。这也可以吗？可以。可是你手要举起来。手要举起来，没关系啊，我们就这样举锅子也可以啦。对。好，那我现在呢，把这个肌肉的部分哦，稍微去把它煎到有点金黄酥脆之后呢，记得我们在煎这个鸡肉的时候呢，皮朝下火要大，肉朝下火要小。哦，这样煎出来呢，皮才会酥脆，然后肉才会嫩。哦，所以皮煎的时候火要大，煎肉的时候火要小。哦，所以呢，这个是一个诀窍了哈。好，那我们现在呢，一样把这个鸡的上面呢，稍微给它撒一点胡椒，放了一些番茄的部分呢，我们有放了一个陈蜜番茄，哦，那红番茄。那另外我要跟各位讲的哈，这个薄荷煮高汤呢特别重要，因为我们的重点就在薄荷，所以薄荷到底怎么弄啊？那薄荷高汤来讲的话，是把高汤煮起来之后呢，再把这种红骨薄荷呢给放进去，泡在里面就好。不要让它一直煮。其实呢，薄荷很难入菜，所以是热的泡还是冷泡？热的泡。热的泡。对，其实薄荷很难入菜啦，所以我们这样子给它煮呢是最 OK 的哈。好，那我们接下来要把鸡肉先给它起锅，我们给它关小火哈。好，雷生，我再问你哦，这个泡要泡多久？我们大概给它泡个大概半个小时，让它出味，对，让它出味就可以了。所以像你现在这边的高汤就有薄荷清香味喽，是吗？对，有薄荷的清香味在里面。好的，所以大约泡半个小时左右。是。那到时候这个高汤薄荷要不要捞起来啊？薄荷的话要捞起来，哦，因为我现在接下来呢要有一点像类似像用这里面的这个油啊下去给它爆这个香菇呢跟我们的用番茄的部分，所以我们把它捞起来之后呢，哎，看起来哈真的恰那种感觉，很漂亮哦。对，那我们把香菇呢放进去，在锅子里面呢让它停留一下，那接下来呢稍微呢把这个香菇呢干炒到有一点那种香味出来之后呢，接下来我们要把这个红番茄的部分呢也把它放进去。刚好番茄现在也是季节。是的，那黄番茄的部分呢要放进去。好，接下来呢，我们刚刚呢讲的呢，就是我们要放什么呢？要放这个高汤的部分呢，放进去。那开始呢，开大火呢，去给它煮滚。我们加了这个昆布酱油，就把它做酱汁。那接下来我们要加的是这个味淋的部分，把它放进去，把它做酱汁。等一下我们要把它淋上鸡肉之后呢，这一道菜其实我们这样完成了。哇，所以它是会是那种有点酸甜的，然后有一点清爽那味道。对。好，所以就用这样子的方法就完成了。这道大家一定要试试看，干烧鸡佐薄荷香菇露。哎，你看鸡肉煎了2面金黄，现在雷师傅呢放上了我们刚刚炒的料，接着把这个富含维生素 D 的香菇酱汁给放进来。当然，现在雷师傅已经这个淋到外面来了，但是我们也来不及了。再来呢，我就要放上这个我们的灵魂薄荷。哎，还有水吗？可以这样子呢，再来它搓一下，再把薄荷放进去。好哦，主要呢是让大家知道说运用料理，那就可以让大家这个像薄荷有研究可以抑制病毒的活性，所以是非常重要的。雷师傅，所以这道薄荷要跟着一起吃吗？对，跟着薄荷一起吃，吃起来会比较清爽一点，而且呢，让它吃起来有清凉感，非常棒。好，所以这段时间 Omicron 大家还是不能够掉以轻心哦，该打疫苗的去打疫苗。各位观众好，我是郑宇浩医师。好，今天我们要讲的是减糖瘦身。减糖瘦身它其实是一个最人性化的一个瘦身方式，它可以不用在一个很强烈断食的状况下就可以达到瘦身的效果。这个减糖瘦身，我们把它拆成4集的内容，我们会从初阶的到比较后面的比较进阶的减糖来做介绍。快来加入健康2.0 YouTube 频道会员，超值活力班、尊荣养生班，都能观看线上专属课程，还有好礼送给你哦。